眼前这个800斤的女人长着一对巨大的蝴蝶臀，连上个厕所都要男友帮忙。为了照顾身患脑癌的母亲，她立志减肥。在她强大信念的驱使下，她成功减重100多斤，顺利做了缩胃手术。可就在出院后不久，她却收到了母亲去世的噩耗。一瞬间，她失去了减肥的唯一目的，巨大的悲伤让她再次端起了餐盘。所幸在心理医生的鼓励下，她再次振作起来，一口气又减掉了100斤，成功做了切皮手术，切除了重达57磅的蝴蝶臀，迎来了崭新的人生。可她的减肥之路并没有到此结束。女人名叫查乐蒂，从小因为害怕酒鬼父亲的家暴，她选择了用进食来缓解恐惧，就这样狂吃到了800斤。经过长达1年跌宕起伏的减肥之路，她成功减重300多斤，体重到了如今的496磅。她终于不用再依赖男友和女儿的照顾，可以自己做家务了。空闲下来的男友只能趴在床上玩游戏，相比1年前似乎圆润了不少。查乐蒂也终于有机会能拉近和女儿的距离，弥补自己这几十年的缺席。可事情的发展并不如想象中的一帆风顺，她渐渐地意识到，女儿的体重也在不受控制的飙升，再不加以控制，她早晚要步自己的后尘。可当下最令查乐蒂困扰的还是自己的身体，多余的皮肤还在不停制造溃烂的伤口，她急需将其切除。为此，她必须不停地减肥，以达到下一场切皮手术的标准。可一回想起上次术后的痛苦经历，查乐蒂就倍感焦虑。I don't know if I'm ready to relive all that pain. 在医生的鼓励下，查乐蒂被推进了手术室，准备切除感染最严重的腹部皮肤。由于体重的暴增，查乐蒂的肌肉被活活撑散，医生不得不重新将她腹部的肌肉再次收拢。经过几个小时的奋战，医生成功切下了查乐蒂的肚皮，足足有38磅，将近40斤的肥肉。巨大的伤口加上极差的自愈能力，让查乐蒂整整住了1个月的院。她已经受够了这里的生活，她急切地想要回家，可浑身的剧痛又让她寸步难行。碰巧女儿查理打来了电话，一听到女儿又要出去买东西，她更加担心了起来。I'm worried that Charlie's not making good food choices when I'm not around, but I can't do anything about it. 果不其然，母亲的疼痛让查理非常心疼，他也只能化悲痛为食欲，完全走上了查乐蒂的老路。查理甚至觉得母亲在800斤的时候反而更健康，起码那时两人还能天天在一起。他只希望母亲能早日出院，一家人回归到正常的生活。又过了1个月，当查乐蒂再次称重时，体重已经降到了360磅，相较减肥之初，他一共减去了418磅，这让他无比高兴。他也终于可以出院了。当他回到自己熟悉的家门口前，已经可以毫无阻碍地穿过了。而就在1年前，他连侧身通过都还要撞一下门框。一见到牵挂已久的女儿，他迫不及待地向她分享现在的体重，没想到男友突然不识相地插了一嘴。You higher her or lower? I don't know, I haven't weighed myself. 短短一句就让查乐蒂的喜悦烟消云散，她这才反应过来，女儿就快胖成第2个自己了，她必须得做出行动，让女儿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。没想到就在2个月后，查乐蒂突然感到全身冰冷，疼痛难耐。医生一看，竟发现她的伤口发生了很严重的感染，并且已经蔓延到了腿部。如果再不做出行动，她很快就会死于感染性休克。医生火速为她安排了手术，切除了她身上感染严重的部位，暂时解决了危机。但想要彻底阻止感染卷土重来，还得继续切除多余的皮肤，这就需要查乐蒂继续减肥，以达到下一次切皮手术的标准。1个月后，当查乐蒂再次回来复诊，她又减了18磅，体重已经来到了342磅。但医生告诉她，想要再做下一次切皮手术，她必须得减到250磅以下才行。医生叮嘱女儿不要给她吃垃圾食品。查乐蒂终于找到机会向医生告状，让她也提醒一下女儿的饮食。没想到女儿马上哭了出来，哭诉自己都是因为母亲住院时自己太孤单，心情低落才会暴饮暴食。听得查乐蒂顿时心软，可医生才不惯着她，当场敦促她一起减肥，又派了1位心理医生进行感化。最终查理也加入了查乐蒂的减肥计划，两人一起出门锻炼，一起吃减脂套餐，母女俩的感情也因此更进一步。可随着两人的体重越来越轻，男友却不高兴了。And now that I can take care of myself, Tony doesn't know where he fits in anymore.
可相比这个，查乐蒂更加关心的还是女儿的健康，以及如何继续减重，这样才能彻底摆脱腿上松垂的赘肉。然而2个月后，当母女俩再次回到医院称重，查乐蒂发现自己竟然只减了9磅，女儿查理更是又重了8磅。医生一问才知道，两人虽然吃着减脂餐，却没有控制分量，4舍5入下来和之前的饭量几乎没区别，这让两人非常沮丧。查乐蒂请求医生也给女儿做一次缩胃手术，但立马遭到了医生的拒绝。就像之前介绍的丽娜一样，做完缩胃手术后当场自闭，若不是及时进行了心理疏导，以及她自己强大的减肥意志，等待她的就只有报复性的进食，或是直接患上抑郁症。查理要是想做缩胃手术，必须得证明他也有自主减肥的能力和决心才行。医生于是给两人下了目标，如果查理能在1个月内减掉20磅，就给他安排缩胃手术；而查乐蒂要是能减重到300磅以下，就给他切除左腿的赘肉。回到家后，查乐蒂把问题的根源归到了查理做饭没有好好掌控，他于是决定亲自下厨。可到了灶台面前，他才突然想起来，从查理10岁开始，自己的饮食都是由他负责的，自己对做饭可谓是一窍不通。看得一旁的查理满面愁容，他好心上前帮忙，却被好强的母亲骂了一顿，气得他也丢下锅子不管了。自打减肥开始，两人就经常像这样吵架，这让两人都很沮丧，关系也进一步恶化。但两人还是有能达成共识的事，那就是心情不好的时候就用吃的来解决。结果可想而知，2个月下来，查理重了9磅，而查乐蒂重了24磅，这下给医生都整无语了。查乐蒂立马哭诉，说自己发誓绝对是按照医生给的食谱吃的，但这实在是违背了自己的内心，让自己很难过，一难过就忍不住要吃点不该吃的东西。医生早就听惯了这套说辞，严肃地警告查乐蒂，如果再继续这样下去，不出2年，你就会胖到600斤，重新回到原来的样子。除非你对自己负起责任，改变现状。一听要自己负责任，查乐蒂马上把锅甩给了女儿。Charlie, we need to stop and only buy the things that we're supposed to buy and stop buying crap. 这话连医生都听不下去了，怒斥查乐蒂连做母亲的样子都没有，当场给他安排了心理医生。在万能的心理医生的辅导下，查乐蒂终于意识到了问题的所在，自己的不作为无形之中疏远了和女儿的距离，他必须重新拯救和女儿的关系，对自己对女儿都要负起责任。他主动邀请女儿和男友去打保龄球，希望能够拉近一家人的关系。3人玩得很开心，母女俩也体会到了家人的可贵，心中的机遇就像倒下的木瓶一样土崩瓦解。母女俩开始结伴健身，相互监督，相互鼓励。2个月后，当两人再次返回医院称重，查乐蒂成功减掉了17磅，可查理却只减掉了2磅。一问才知道，原来查理一直背着母亲偷偷在吃垃圾食品。医生警告之余，也肯定了两人做出的努力，希望两人继续保持这个步调，更加努力地减下肥来。回家后的查乐蒂并没有怪罪查理，经历了这一切，他学会了用母爱的宽容去感染查理。他知道，如果大骂查理一顿，只会让他伤心自责，然后再次暴饮暴食。他选择用亲身的行动给查理做榜样，靠自己的决心减下肥来，而不是依赖他人的催促。母女俩到此就结束了拍摄。根据后来的消息，查乐蒂的男友看着她越来越瘦，最终还是结束了这段关系，选择了出轨。查乐蒂也不幸被诊断出肾癌，最终切除了肾脏。尽管查乐蒂的人生充满了荆棘和坎坷，但她还是凭借自己强大的信念和意志，在人生的轨迹中逆流而上。不管她的结局最终如何，她的精神依旧值得我们铭记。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，请点赞订阅支持一下。这里是奇闻揭秘官，带你看遍天下奇闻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